三排骨哦，不怕没办法煮汤了，哈哈哈。等一下，我这个是个过程。阿妈不用逃跑。你在拔杂草、哦、还是什么？空心菜、蒲公英。蒲公英其实这很难，你也是。哈，这是要干嘛的？退火。哦。蒲公英这挺多啥的，退肝火。退肝火，那来建红要喝。看一下来建红在干嘛。哇，来建红你好辛苦哦。啊，为什么上面都白白的东西？哦，在养那个土是不是？这个最主要是杀虫子。对，蚂蚁啊，洗澡土会吸水啊。哦。然后那个石灰会热啊。你这很有学问呢。没有，我是自己研究的，就上网一直找啊。厉害。没有厉害。哎，这个一颗一颗什么柳丁哦？对啊。这能吃吗？好吃的啊，为什么不拔、啊、他感觉都快烂掉了还不拔、啊、我哦，那有的那黑黑的，刚黄祖伟都请三个太太在拔草啊，这么有钱？对啊，每个祖宗来的都这样，黄祖伟吗？一个礼拜来拔一次，三个人。弟弟你要干嘛？弟弟你土被坑一堆。嗯。你还呛了比他那个。人工呢？你听谁说的？没有啊，大家现在大家都蛮拍煮饭。哈哈哈。这样汤有味道吗？就是我经常。哈哈哈哈哈。
这种姜黄不哈？不哈，你这边是藏了什么泡面是不是？你好，你跟爸爸在聊天呢、哦？对啊，我们在谈心，对不对？Q 哥，我们是在谈心。啊，旁边的是地瓜叶哦。对啊。哦。你要气球？哪里来的气球？超级脏的水，被挖秃的洞。这个好吗？好。我要挂。你要挂，然后把它装好，再给你看。挂气球。好。好。我给你压。哎，好像漏风。哇。有破掉吗？啊，有，好像破掉，这里破掉。换一个，换一个。这破掉了，换这个看看。这个没有破掉。对，这个应该没有。衣服这。我们桌子跟面糊巾，哎呀，这是不是有晒到太阳？所以晒到太阳之前，他们拿去玩装那个水。等一下，还没，我要套上去。等一下，好，弟弟你呀。哇，喷水了，划破了。哇，那就不行了。妈妈在哪里？嗯，我拿新的给你好吗？会倒。会倒。哎呦 ，Q 口里哇短。你看，不见了。好，你弟弟快出。我哥哥给弟弟看来过的。你们在吃什么？冰淇淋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可以分我吃一口吗？好吃。好吃。阿妈吃。嗯。嗯。玩具来了，对考，加倍考。玩具啊，有来了，我帮哥哥穿。对考，哪里考？对考。那手手你这样拍得到？可以啊。哦，赤裸的小孩啊，见到死啦！哦。第一个不？你要吃青椒吗？你要吃青椒。对，在这里烤，好多肉，再一烤，好，好，菇菇，香菇，鸡蛋什么要吃？你要吃好 ，broccoli， 不要打翻哦，你不要打翻哦。嗯，什么红萝卜是什么？要煮。这个什么？那个是烤盘。要烤肉啊！哎，你不要摸插头哦。对，插电。又一下。你要坐在椅子上吃。好。啊。再烤。对，好对。你来穿衣服。你有没有开心？有。你看姑姑，你怎么开心？哥哥，你怎么开心？耶。这个什么？这个。青椒。这个。这个是胡椒盐。这个。胡椒盐、麻油，还有这个 carrot， 这个 broccoli， 这个肉，都是肉。hitachi， 杏鲍菇，这个杏鲍菇，要烤过才可以吃。杏鲍菇放回去，这是生的。哦，弟弟也来了，好多好多。那蘸酱啊，蘸酱。等一下，煮啊，好不好？不要激动哈，没有辣辣，都没有辣辣。澳洲和牛八到九级。青椒，broccoli， 红萝卜。好，要煮。哇哦，好多好多。小小的。哎，我拿叉子，我去拿叉子。非常的烫哦。等一下，我拿叉子。非常的烫哦。
弟弟呀、啊，小子，他筷子插在猫咪插的过去。那你直接坐下来吃啊！旁边可以的话，再换一个。牛肉，你们好忙哦，一坐下来吃吧。对啊，就边烤边夹边吃啊。好烫哦，很烫，好吃。你更好不好吃？我赢，好吃。Hugo， 你给我看一下。哎